本期视频要和大家分享一道广东小吃港式猪肠粉。首先，取出刚买回来的新鲜虾子，要小心别被虾子的胡须刺伤。稍微清洗后，去壳，将虾子的小脑袋和外衣一并去掉。接着将虾子清洗干净后，加入少许的糖和盐，搅拌均匀备用。盐可以让虾子保留鲜味，而糖则可以让虾子保留粉脆的口感。准备葱1根切碎备用，分量根据个人口味，喜欢吃葱的朋友可以多准备一些。接下来准备粉浆，将真米粉、玉腐腐粉和盐加入粉中搅拌均匀，然后加入少许食用油，继续搅拌，完美。首先倒入500毫升的水，将盘子预热后均匀地涂上一层食用油，加入2勺粉浆，粉浆的分量根据盘子的大小，确保粉浆均匀覆盖整个盘子即可。然后关上盖子，大火蒸3分钟。接着加入准备好的虾子，对虾子过敏的朋友可以改为叉烧，喜欢吃葱的朋友此时也可撒上少许葱花。关上盖子再蒸2分钟。准备酱料，把酱油、糖和热水混合，搅拌均匀，直到无颗粒状。接着加入适量麻油，麻油可以提升香味，喜欢的可以多加一些，然后稍微搅拌即可。出锅啦！将热乎乎的盘子取出，稍微放凉后，用刮刀轻轻地顺着盘子的边边刮，然后小心翼翼地将此卷起，一定要有耐心，粉皮很软很脆弱，一不小心就会戳破。香蕉、菠萝、樱桃、草莓、西瓜、水晶、葡萄，好多水果甜蜜味道，大口大口吃掉。吃完这轮还有一轮，再来一大堆蛋糕。冰淇淋加奶油、起司、淋上巧克力的干酪，吃完才有力气去把白白肉都煎掉。如果你在我的面前把你也吃掉。最后淋上准备好的酱料。撒上葱花，加上少许芝麻，最后配上嘉禾辣椒300酱。广东小吃虾仁猪肠粉完成。